村长不来，他感冒了，应该价钱不好吧？是的，太小了又不安全，爬树累得要死。挖一挖行不行？是吧？行，走吧，挖一挖，搞起。坐在这里越坐越那个，坐在这里越腰痛。挖一挖兴奋一点，不然的话我感觉这无精打采的。先来挖一挖助助兴，行不行？好吧。大不大货？这窝看着泥巴还可以，但是下面的泥巴我看不见，被树挡掉了，应该不错的。我这窝，如果可以的话，应该是在个6斤以上的样子，差不多。我看那一堆泥巴，它这下面那个草丛下面的泥巴我看不到，我只看到是表面门口那个泥巴，挺厚的。9斤。啊，那天那窝9斤真是给力的吧？那窝9斤虽然不是很大，但是它只有2个盘子啊，2饼，就光那2饼都满满当当，2饼9斤，这有多给力不？你知道吗？有多给力不？很给力的。卖西瓜。多少钱一斤？什么意思？多少钱一斤？对，走吧，还货，走你。朋友，这个是我吧？要是多的话120，少的话就150。我以为你问我西瓜多少钱一斤呢？我不卖西瓜，别人在卖西瓜。卖西瓜。我把这个按掉啊，把这个衣服这个取消一下啊。哎，取消一下。要做保养。卖西瓜，卖西瓜。我说下的相思是这我的梦中那心流，那天下的相思是这
还开始唱起来了。有信号不？没信号，我感觉。我天！我有点卡了哦。有信号是吧？好嘞，不能卡，我卡就叫它拉了的。不卡吗？我怎么感觉有点卡嘞？